有当时啊，伫飞轮机场等飞轮机，一等时间真长，就会真无聊，会愈等愈压杂。也若即马德国的布兰登堡机场就发挥创意，用狗仔来做公关，来安打旅客心情。训练师看到伫咧机场巡逻，吸引真侪人注意。德国柏林布兰登堡机场2020年开始启用，不过因为工程延误、有算超过支出，也个规模伤小，受到真侪批评。但是布兰登堡机场正伫咧发挥创意，引入公关狗，互旅客上飞机进前心情会当较好。Die Hunde sind dafür ausgebildet. Ja? Man hat auch sofort einen Blick dafür, ob Passagiere gerne mit Hunden arbeiten oder ob sie einen Bogen machen. Dann lässt man sie noch in Ruhe. Ja? Kommt auf die Frage, was sie hier machen. 狗会当化解人类的惊吓甲担心。伫日本的正午三节，依照传统，若是满3岁、5岁甲7岁囡仔，伫即天拢爱去神社拜拜，接受祝福，保庇因会当顺利大汉。但是即马少子化，有真侪日本人甲猫狗当做家己的囡仔，会互因穿特别做的日本衫，变一寡装饰品带主人来参拜。もうそろそろ初老っていうこともあって、お年になってきたんで、もうとりあえず一日でも長く健康でいられるように願いを込めて来ました。伫咧东京西南郊区35公里的神社，有超过1000年的历史，会当追溯到6世纪。一直2012年开始专门为鸟狗听闻服务的正午三节祈福仪式。尤其是日本出生率连续7年下降，2022年创历史新高。这间神社的最高负责人讲，今年大约有120只听闻来遮祈福，而且会愈来愈多。公司新闻深入配编辑。囝生少。